大家好，有些网友问，美国副总统万斯在德国慕尼黑安全会议上狠狠打脸、教训或者说羞辱了欧洲人之后，为何我一直没有做一期节目，看看德国人对这个讲话的评论呢？这个与本人私人安排有关啊。大前天我正在忙于母亲那边的事，她的状态不太好，于是我临时决定赶回中国。接着呢，又要查看机票等一系列事情，需要时间及精力。我只抽得出时间，先把万斯羞辱欧洲人的讲话翻译出来。德国时间前天一大早，我就赶去机场，中途转机等了好几个小时。昨天，也就是2月18日，在广州下飞机后，马不停蹄地坐地铁赶去高铁站。回到家已经是北京时间下午5点了。吃了晚饭后，实在太困了，我晚上8点就睡觉了，凌晨1点起来准备这期节目。这是我最早能抽得出时间及精力。但李万斯的讲话已经过去3天，形势已经改变了很多。今天我们就从德语媒体的角度看看最新情况以及德语区的网友评论。万斯毫不留情地教训欧洲人，让欧洲政客以及很多欧洲人非常愤怒，难以接受。德国总理、德国总统、德国防长以及德国360度外长等人纷纷公开反驳以及拒绝美国副总统的指责，称这不可接受啊！显然，特朗普上台后，美欧的盟友关系出现了深深的裂痕，同时美俄关系迅速回暖，这让欧洲人极度失落，特别反映在俄乌战争以及结束战争这件事情上。慕尼黑安全会议负责人称，本次慕尼黑安全会议是欧洲的噩梦。确实美国副总统的狠狠打脸犹如晴天霹雳，把欧洲人都打懵了，一时半会儿还没缓过神来。美国和俄罗斯刚同意恢复互助对方大使馆的人员配置，表明两国关系正迅速正常化，而且两国正在沙特阿拉伯举行谈判，欧洲及乌克兰完全被晾在了一边。另一边呢，战争结束后，美国要求欧洲派兵驻扎乌克兰，负责确保乌克兰的安全，美国自己不出兵。美方称这是欧洲人的义务。我猜欧洲人心里有1万匹草泥马，人力、物力、财力都是欧洲出，美国你净拿好处。不过谁叫你们一直跟着美国走呢？基辛格不是说过吗？做美国人的敌人是危险的，而做美国的盟友则是致命的。好，各位，我们先来看看德国《时代报》报道，慕尼黑安全会议主席称，此次会议是欧洲的噩梦。在他领导下的最后一次安全会议结束时，克里斯多夫·赫斯根主席表达了担忧，他要求欧洲人必须显示更大的力量。即将离任的慕尼黑安全会议主席赫斯根称，今年的会议是迄今为止最有意义的安全会议之一。他在第61届慕尼黑国际安全会议结束时说，在美国副总统万斯发表讲话后，人们必须担心我们的共同价值观不再那么共同。这是赫斯根作为会议主席参加的最后一次会议。今年的安全会议从某种意义上说是欧洲的噩梦，但同时也是一次非常清晰的会议。赫斯根后来告诉德国电视2台，这表明在特朗普的领导下，美国正生活在一个不同的星球上。我们还注意到，即使是共和党参议员在公开发言时也非常谨慎，因为他们害怕自己的总统。在俄罗斯和乌克兰可能进行的和平谈判中，欧洲必须团结一致，我们必须显示出更大的力量。欧洲必须为乌克兰制定自己的安全计划。赫斯根警告说，美国、中国和俄罗斯可能形成的专制轴心构成了极大的危险。关于德国和欧洲，他要求欧洲的民主党人必须团结一致，不要陷入漫长的联合谈判。我们必须尽快找到我们所面临问题的答案。德国知识点评下，对于慕尼黑安全会议主席使用的中美俄专制轴心这种冷战时代的词汇，多少让我感到很意外。我们跳过这段，接着往下。这一段的大意是，德国未来的总理默茨警告美欧的跨大西洋关系将破裂。默茨说，万斯狠狠地批评欧洲，认为对欧洲自由的重大威胁来自欧洲内部，这种威胁远远大于来自俄罗斯和中国的威胁。现在的问题是，我们对民主和开放社会的基本理解，
欧洲已经没有多少时间来最终自力更生，捍卫真正受到威胁的东西，即我们与美国人在超过75年的时间里共同建立起来的欧洲大陆的政治秩序。好的，朋友们，现在我们来看看该报道的网友评论。第一条评论：为什么欧洲人没有想到欧洲自己与俄罗斯谈判欧洲安全问题呢？50年前，由社民党领导的联邦德国的东方集团政策就这样做了，并取得了成功。下一则：不必担心，我们共同的价值观基础不复存在，美国已经粉碎了它，这是事实。像万斯这样的人，明确表示不承认2020年美国的民主选举。这样的人让美国首都遭到猛烈攻击，这样的人让所有媒体远离美国白宫。如果他们不以1:1的比例散布白宫的谎言，就对他们提起部分诉讼。这样的人竟然厚颜无耻地想给我们上民主和言论自由课，但是没有一位政治人物能清楚地审时度势，没有人行动明确。恰恰当万斯这等人大谈民主，并把德国等欧盟国家说成是比普京的俄罗斯更危险的集权政权时，没有人起身离开会场，而是在万斯演讲结束后礼貌地鼓掌，让人情何以堪呢？如果他们稍微奉承一下特朗普，稍微迁就一下特朗普，他们就能轻而易举地脱身。但迁就特朗普只会让他的要求越来越高。马斯克拥有美国政府官方职能，并不断地在德国助力选择党。我们只是批评几句，听之任之。没有人因为外国不断干涉欧盟的选举，有胆量关闭他们的宣传平台 X。我们低调行事，只要我们还这样，美国就会继续越来越放肆地对待欧洲。好，继续往下。我不明白伊拉克战争之后，我们与美国还有什么共同的价值观？我这么说是认真的。就伊拉克战争而言，评价是绝对明确的，它违反国际法。超级大国美国以大规模杀伤性武器这个虚假的借口，攻击并打败了一个弱国，数十万人丧生，混乱至今。我再问一次，我们与美国的共同价值观是什么？下一则，欧洲有尚未利用的机会来增加对普京的压力，我们绝不能落入普京的陷阱。他的目的是分裂欧洲。自美国新政权上台以及埃隆·马斯克和万斯发表极右言论以来，这一陷阱也就是分裂欧洲，与不再局限于俄罗斯。美俄两个超级大国都在操纵欧洲的右翼激进主义，以促进欧洲分裂。现在是欧洲致力于不可分割性和团结的时刻，现在必须迅速阻止在欧洲各地冒出来的可能的迷你特朗普。欧洲团结是我们现在唯一的机会，共同反对暴政，立即行动起来。继续往下，万斯对欧洲民主和言论自由状况的批评，说出了数百万欧洲人的心声。忘记这部分人了吗？再继续往下，美国和欧洲不再拥有相同的价值观。有了马斯克和特朗普，美国的民主正在被拖垮。他们正在破坏性的干涉民主选举，还试图摧毁欧洲的民主。他们毫不逊色于普京。好，接下来的几句话就不翻译了。下一则，在民主和言论自由问题上被外界怀疑我们的良心时，这种感受并不好受。如果我们在世界其他国家做这件事，会更令人愉快。再往下看，欧洲必须优先考虑自身利益，依赖美国不再是权宜之计，西方价值观已被埋葬。现在是人不为己，天诛地灭，很不幸，但这就是现实。好的，朋友们，接着我们来看看德国《时代报》。好，朋友们，接着我们来看看德国《时代报》是如何报道出兵确保战后乌克兰的安全及和平的。美国为可能的乌克兰维和部队探索欧洲的军事力量。战争结束后，德国和其他欧盟国家能提供多少士兵？美国要求欧盟提供具体信息。美国自己并不想派遣任何部队。美国政府也要求德国和其他欧盟国家说明他们可以为乌克兰提供哪些安全保障。据德新社报道，
这些国家还将报告，在俄罗斯侵略战争结束后，他们可以向乌克兰派遣多少士兵参加维和部队或培训计划。这也关系到武器系统以及欧洲可能期待美国提供何种支持的问题。美国已经表示，他自己不想向乌克兰派遣军队。这一请求是在美国总统特朗普计划与俄罗斯总统普京共同谈判结束乌克兰战争的背景下提出的。特朗普和包括其副总统万斯在内的美国政府高级代表已经明确表示，他们认为欧洲人尤其有责任在战争可能结束后行使义务，今后他们应当承担确保俄罗斯不再攻击乌克兰的责任。据外交官们称，德国总理舒尔茨希望周一在巴黎与其他欧洲国家元首和政府首脑会面，讨论局势。然而，关于在巴黎举行特别峰会的报道，最初并未得到法国官方的证实。波兰外交部长希克斯基最初在 X 平台上宣布了这一消息，但后来撤回了这条文字。周日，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警告欧盟国家领导层不要低估俄罗斯构成的威胁。他在慕尼黑安全会议上说，俄罗斯将把你们撕成碎片。好，最后呢，我们来看看网友们的评论。第一条评论：这绝对是欧洲的耻辱，谈判桌上没有我们欧洲的位置，那些大佬们私下就解决了，然后由我们来买单，接手乌克兰新边界的安保工作。另一方面，山姆大叔为自己确保丰富的自然资源，比如说大量的锂。我们现在已经被推到了最底层，在国际强国联盟中，我们甚至无法与沙特阿拉伯或日本等中等强国相提并论。我们真的要忍受这一切吗？事实是，我们不必，绝对不需要。一个拥有4亿公民和全球最大单一市场的欧盟，不需要忍受任何东西，但我们必须要有意愿，振作起来，投入精力和财力，追求几代人的目标。不要想着下次去泰国度假，我们要做点什么。德国知识点评下，这位网友说，欧盟是一个拥有4亿公民的全球最大单一市场。好像我怎么觉得他说的是错误呢？这个世界上最大的单一市场应该是中国才对呀。下则，不幸的是，美国没有解决我们的问题，这是完全合理的，也是可以理解的。但在过去的11年里，欧洲及其政治人物却没有意愿和勇气为这一天的到来做好准备。他们以为美国拯救我们的舒适生活会永远持续下去。美国佬滚回家曾如此流行。让我们拭目以待，当美国真的离开时，我们生活在一个怎样的世界里？那些人是否还为此感到高兴？继续往下，这就是像德国这样存在于欧洲心脏地带的大陆强国不在欧盟中发挥主导作用的后果。尤其是针对像匈牙利这样的亲俄国家，无论是否发生过第2次世界大战，21世纪都面临着完全不同的地缘政治挑战。即使是德国也无法避免，欧洲仍将是美国、俄罗斯、中国等国的棋子。再往下，在我看来，美国显然支持德国右翼选择党，反对老牌政党，而结束俄乌战争的谈判，欧盟被排除在外，显然是特朗普与普京在勾结干涉选举。没有人可以否认，特朗普和普京不是一伙的。他们已经在瓜分世界。没有人可以否认，特朗普和普京不是一伙的，他们已经在瓜分世界。再往下看，欧洲人不在谈判桌上，为什么要包括他们？欧洲人一直宣称他们不想要和平，他们制定了完全不切实际的战争目标，也就是乌克兰必须获胜。好在那些希望结束战争的人正在进行谈判。此外，炊事员多了，会坏了一锅粥。美国会进攻欧洲吗？可能会进攻丹麦。美国会支持俄罗斯吗？可能是通过传递情报的方式。俄罗斯会攻击德国吗？如果有必要，是有可能的。美国还有可靠的盟友吗？没有。如果俄罗斯攻击欧洲国家，美国会进行干预吗？不会。北约还存在吗？不存在。欧洲人认为北约还存在吗？是的。下一则，
这从来不是欧洲的战争。如果欧洲有其他的想法，乌克兰早就有望加入北约了。除此之外，俄罗斯没有攻击过任何北约国家，强者恒强，商业如此，战争也是如此。这场战争让许多无辜的生命付出了不必要的代价，然而他却被及时推到了前面。明知自己没有机会战胜侵略者，明知推动和谈是没有办法的办法，不幸的是，现在从错误的一方出发，当自身利益受到质疑时，洞察力就会停止。欢迎来到现实政治，欧洲不行，考试不及格。继续往下，多年来，人们一直警告说，欧洲必须独立于美国，但是多亏了跨大西洋主义者，这一想法被否决了。现在我们得到了报应。继续往下，这种厚颜无耻无人能及。无论如何，美国目前正在变成一个独裁国家，我们应该对此做出果断反应，并从战略上，我们欧洲要彻底背离美国。现在我们的任务是，作为几乎最后的堡垒，捍卫人类在过去250年里浴血奋战换来的所有自由主义成果，否则为了这一切都将付诸东流，经济或个人的损失完全无关紧要。再往下看 Tempara， 绝不能把德国军队派往战区。没有人攻击了我们或北约，怎么突然就完全变卦了？跳过几位。我不想把儿子们送到乌克兰，送到波兰、波罗的海国家、斯洛伐克、匈牙利，我很乐意。如果有必要，也可以到芬兰或罗马尼亚。到乌克兰不行。下一则，我希望欧洲仔细看看大西洋彼岸发生的事情，重新考虑右翼激进主义是否真的是个好主意，只是为了减少几个难民。美国目前不是一个正常运作的民主国家。我认为目前的状况是在独裁和濒临死亡的民主之间严重徘徊。我甚至不敢想象情况会变得多么糟糕，而我们也不可能给特朗普那么多钱，这样做不值得。反正他几乎不会为任何人这么做。好，我们看最后一条评论。唯一的答案必须是0，除非我们是对话的一部分。好，各位，特朗普认为欧盟必须出兵中国来保障战后该国安全，而美国不会出一兵一卒。上面的报道及网友评论就到这里了。欧洲人没资格上谈判桌，从评论看，他们内心非常受伤。